生今世我不忘怀，谢谢你给我的温柔，伴我度过那个年代。谢谢大家。咱没给小鹿点关注的，我们可以一起点点关注啊！欢迎你们，谢谢给我留榜的家人们，谢谢。嫉妒的人还真不少，每个人的舞蹈都是不一样的感觉，大家喜欢就好，喜欢就好，来，我们没有给小鹿点关注的，我们可以点点关注啊，我们可以留榜的，我们可以一起留个榜啊。咱们喜欢小鹿的，我们点点免费的关注，点点那个赞啊，点点那个赞。谢谢关注，谢谢，还以为是个机器人，是真的人啊，是真的人啊。来，我们免费的关注一起点一点，我们一起点点赞。大家有那个想看的舞蹈呢，我们可以打在公屏上哦。小鹿是一个才艺主播啊，大家喜欢的话可以点点关注啊。怎么像娃娃一样？小鹿没抹口红吗？抹了一点点唇膏啊。谢谢秀儿，感谢秀儿，谢谢。小鹿是跳中国舞的啊，我们可以点一些中国舞啊，对，点些古典舞、中国舞都可以啊。我们不点那些网红舞啊，来，再给大家跳一个舞蹈，跳个，给大家先跳个黄梅戏吧，给大家跳个女驸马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喜欢。来，我们一起点点赞哦，点赞不停，舞蹈不停啊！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女驸马啊？我的公子又在何方呢？哎，我的女驸马呢？黄梅戏。来，我们把黄梅戏打在公屏上，给大家跳一个黄梅戏送给大家。来，我们把黄梅戏打在公屏上哟。哎，从小我爸妈就跟我讲，嘿嘿。等一下啊，我先跳个舞。来，我们把黄梅戏打在公屏上。
让这唏嘘。李花筒，谢谢山水，谢谢，谢谢骑着蚂蚁看抖音，谢谢，谢谢送的那个纸鹤，谢谢。咱们没有给小鹿点关注的，我们可以点点免费的关注哦，点点赞哦，我们点赞不停，舞蹈不停啊。大家有想看的舞蹈呢，也可以告诉我。鹿会跳的话，都可以给大家跳。对，这个是相机直播啊。这是一段经典的旋律，让我醉，怎么能够。来，我们一起点点赞了，大家有想看的可以告诉我哟。对，我是在北京啊，在北京。好看就行，管这么多干嘛？大家喜欢就行啊。喜欢的我们留下脚步一起看看小鹿跳舞啊，然后不喜欢的我们滑走就可以了啊，哪有那么多，哪有那么多事，对不对？跳女人请，可以哦，可以哦，来，我们一起点点赞，咱们家一起那个冲到那个50000点赞好吗？我们可以点赞，就是拿手机屏幕任意键点赞啊。方华来一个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来，我们一起点点赞，冲50000点赞啊！感冒了吗？谢谢唯一，谢谢，感谢唯一。北京还是比较冷啊，比较冷。来，我们一起点点赞啦！一起点点赞啦！我们下次舞跳什么？方华《霸王别姬》，还有呢？大家有想看的舞蹈可以告诉我啊。不、哦、暖气，有暖气的，有暖气的。等一下，我给我的好友回个麦啊，我们一起把赞点到50000给大家跳舞啊。
经典的旋律。哟，不在了。刚刚在跳舞。可以啊，可以。来，我们一起点点赞。可以跳芳华，跳芳华。我今天的衣服也是芳华的。佩佩，帮我把那个芳华的袜子给我。可以，咱们跳芳华。来，我们一起点点赞。我们可以给小鹿留榜的，我们一起给小鹿留个榜支持一下。嗯，我们免费的关注，免费的赞，我们可以一起点一点哦。你们的点赞，你们的什么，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。谢谢疯子，谢谢。来，给大家跳一个芳华。我们把那个，对，这身衣服就是芳华的衣服啊，对。终于有那个懂的人了，厉害厉害。来，我们把那个芳华打在公屏上，给大家跳一支芳华金歌里。在这。来，我们一起冲到那个50000点赞喽，给大家跳个芳华。咱可以给小鹿占榜的，我们一起占个榜。然后那个，我们有条件的，我们可以在小鹿那个跳舞的时候，我们走走人气票哟。大家都有免费人气票。换一个辫子。来，我们把那个，哟，还差20000点赞，我们大家一起点点赞了，一起点点赞了。对着屏幕任意地方啊，双击双击双击666。来，我们把那个芳华打在公屏上，给大家跳一支芳华送给大家。
家，好像个娃娃，本来就是个娃娃啊！我要把好像给去了。来，我们没有给小鹿点关注的，我们可以一起点点关注哦。很开心在这个美好的世界遇到大家，嗯，然后都是第一次看到我。我也是第一次认识大家，然后我们都彼此给自己留一个那个好的印象哦。嗯，来，我们一起点点赞啊！谢谢 P 大点四送的比心，谢 P 大点四。来，我们喜欢小鹿的，我们一起点点免费的关注。我们有想看的舞蹈呢，我们可以那个。打在公屏上，小鹿要是会跳的话都可以给大家跳哦。谢谢，我给我好友回个麦啊。Hello， 小鹿。哎 Hello， 你白天也在播？对，我也刚开始啊。